的人跟有热情的人，好，这里就是有能力又有热情的人，这里是有能力但是没热情的人，这里是有没有能力又没热情的人，或者是有热情但是没有能力的人。其实我觉得在会内其实就是非常多，有在这四象限里面都有啦。对，那你要怎么去带领这些人？这些人应该说你要怎么去？如果你是这个组织的 leader， 你应该怎么做？或者你会怎么看这些人 ？OK 吗？哎，要举例吗？应该不用吧，自己想好吗？等一下我会请你们分享。开始，就是当你遇到这四种人，你会怎么去做？当你遇到这四种人嘛，哦，那你为什么不住宿舍啊？住宿不好吗？雨衣蛮大的啊。我妈不让我住。哦，她不让你住，你跟她说，不要。真的吗？好吧，没关系啦，可以每天回家10点吃很多事情。这里有台中人吗？啊，在台中以南的同学，1、2，在剩下都台中以南，还是台中以南都是没有啦，是在找同乡而已，虽然没有台中。哎，我在写，哎，这很难吗？这简单哎。那你可以举例嘛？你可以举例，你看过谁啊？可是要我认识哦，哈。对啊，像科科可能就是一个，你觉得你是第几象限？对，最后你可以说出你是第几象限，自己标记一下自己是第几象限。算了，好尴尬哦。我有热情。你有热情。你有能力，非常好，非常好。你笑什么？那你是第几？那这个为什么这样？对不起，我是充电。是没有插电，对不对啦？有插电是自动修复。你是第几象限啊？你说说看啊，你觉得你有能力吗？你觉得你有热情吗？那你就是第一象限啊，对啊。没有在写，很难吗？有点难。怎么了？你知道你的名字跟我的舅舅一样吗？我舅舅也叫吴宗凯。最近到几个人？1、2。那个外面那个鼠让开完。还是没？写好的干部，一路你有写吗？要不要分享一下？你没写，还有谁？你们3个有人写完了吗？好，你说，分析一下。你觉得？我觉得我是第4象限。你是没能力又没热情。好。第4象限有热情没能力。数学，不是我数学不好，对我数学不好，对，是我不好，好不好？是我不好。好，有热情没能力嘛？好，那你觉得应该要，如果你是一个 leader 的话，你要怎么去提升自己能力？
应该说，如果你遇到这样子的人，遇到这样的人，我应该会问他说，先看他说他有什么样的兴趣，然后对，然后慢慢让他去培养他自己的兴趣，就是先初期是让他先探索，然后让他自己慢慢找到自己的兴趣之后，就希望他朝那个兴趣继续迈进，然后进而提升自己一些能力。好，好。还有吗？那你举一个这个好了，没有能力又没热情的人。就我旁边这一位啊。真的吗？没有啊。哦。不要举例。如果你好，那不然这样，如果你的部来一个没有热情又没能力的人，你要怎么办？没有热情，没有能力。对，但是他还是来你的部门的。还是来我部门。对。科科要回答。你要回答啊？那你说。激发他的热情，激发他的能力。太敷衍了，科科。是的。好 ，OK。还有谁要回答？好，姜伟，你说说看。你说说看，你觉得你自己是哪一个？你是新闻部的，是不是？哦，好。你觉得你是？我觉得其实我来学生会不到2个礼拜。哦，没关系，我也猜。对，然后我是对那个新闻部长，现在的新闻部长。你是他同学是不是？不是，就是我们在校外有参加一个社团，然后在社团认识的。哦。然后刚好是和新闻相关的社团。那你为什么要装的这么避暑？好，然后呢？拜拜。没帮我写完回讲了吗？已经好 ，OK。那杯子就跟你们 say 拜拜，跟他们3次说再见。好。好，然后呢？然后就他邀请我进来参与了，然后我觉得既然我会进来，就代表我的情况，所以其实我会尽力，因为我们现在新闻部其实是一个规模很大的地方，据我所知啊，我不知道。对，然后呢？所以说，在一个部门才刚开始茁壮发展的时候，我觉得需要的是热情多于能力，因为你要壮大，你要吸引你更有能力的人进来。对，所以就是热情，我觉得是一种魅力感。对，所以我觉得，而且我会参加那个关于新闻的那个社团，我对新闻其实是很陌生的。对，所以其实就新闻部这一块。我把自己归类在就是副外手那一边。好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我对于新闻能力也就收手。对，但是我的写文章有上过一个报纸，但是在别的地方。好 ，OK， 那你分析一下，你有没有想要分享的？好，你分享一下他刚刚那个好了。如果你遇到第3象限的人，你会怎么做？我觉得。就互补吧，就是如果有热情来带，就没有热情。哦，好，你说说看吧，你自己是第几个象限？不要说象限好了，不懂。好，你是有热情、有能力，还是你觉得你是怎么样？可以说自己有热情、有能力吗？可以啊，当然好啊，当然。好啊。那你觉得，如果是那你觉得？假如说你是 leader 的话，你遇到这种人的话，你应该要就是怎么去带领他？就是说有热情又有能力。对。但是会比较多工作给他。比较多工作。杂混。他就会没热情。非常好，不是没有热情，是你可以再激发他更多，因为人是没有极限的。我跟你说，为什么人要快乐？你知道为什么人要快乐吗？因为你不快乐，你就会抑郁。你会觉得，我跟你说。出来的，为什么人要快乐？反正等下有时间再说好了。真的，这是非常有道理的。好，我跟你们说，如果你真的不快乐，你就会非常难过，你身体会坏掉，是真的。还是你觉得你不快乐，你会非常，你就会越来越健康？不会吧？或者说因为我觉得不快乐是有极限的，但是快乐是没有极限的，这是我认为的。要深入谈再说吧。好，那还有谁？你翻我白眼了，你说吧。
你觉得你是哪一个象限的？又是新闻部，好，对，对。你是第四象限吗？好，好，好。那你再分享，刚好有哪个没讲到啊？如果一个人有能力，那没热情怎么办？那你要怎么让他有？你要怎么去带领他？如果是你的话，你要怎么带领这个有能力但是没有热情的人？你觉得你会怎么做？好 ，OK， 好。白毅，你觉得你是什么象限的？第二吗？哦，你比较没有热情吗？一定是你们部长的关系，一定是部长让你觉得没热情，没关系。我觉得大家都讲得很好，那我再跟大家讲一个就是比较就是大概的。志和刚刚有说啦，如果你是有能力又有热情的，就是对，没错，你就是我们大家求之不得的人才。OK。我觉得我们现在的干部其实大部分都是有能力啦，那热情几乎是一半，那也有很有热情的，所以我们现在干部其实比较不会有这三个，比较少，至少都是在有能力范围的。对，也许你们不认同，但是我认同，好吗？好，然后呢？好。对。然后呢？然后他如果是有能力没热情的话，就刚刚说的，你们会说培养他的兴趣，对不对？或者让他看他举就，来，你过来。来，你如果遇到一个有能力又没热情的人，你要怎么带他？啊？有能力又没热情的人，你要怎么带他？发挥他的能力，提升他的热情。这样你跟你哥讲一模一样的话。我从家。我终于知道为什么你的部员会觉得他有能力没热情了。没办法。我很有热情，只是我没有能力，这有点像。哦，那你觉得我们应该怎么带领你？带领我是不是？对，你没有对，降低我的能力，减少我的热情。不是，回到原点，那你什么都没有了。你是说你有什么？你有热情吗？啊？你有热情吗？我有热情，没有能力。在这里哦。对。哦，好。所以我想要回到原点。你干嘛说到原点？人是不能停在原点，你知道停在一个十字路口，你停在原点，你知道会怎样吗？你会被车撞。对。好吧。来，所以你需要个人化贴身指导，好吗？会长们给他一点贴身式指导。贴身。就是告诉他说。贴身。告诉他说你有热情，但是你可以做哪些事情，好吗？好吗？也许你们会觉得这个离领导人的方向有点远，但是我觉得你们身边会有很多这样的，不管在哪里，你们都可以想一下，你可以分析他是什么样子的人，那你要怎么让他跟你一起做事，或者是你要怎么带领他，大家成为求之不得人，还是你们不会想要期望自己成为求之不得人才？没有的话，你可以举手，我可以请你喝杯星巴克，没有啦。好，这样。那我们刚刚大家已经讲了一些组织伦理了，像你们可能会觉得好像没学到，我不知道，但是我该讲都讲完了。组织伦理不只是在一个组织运作，我们里面还有很多活动，静态的也是活动。你们觉得你们新闻部有活动吗？你们觉得你们新闻部什么东西是活动？我觉得我们应该活动比较少吧，就是应该是很多就是一连串接续的任务。你们会发报纸吗？现在打算有在做。对啊，我觉得做活动就是发报纸是一个活动啊，我认为。活动是什么？要活就要动嘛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活动筹备嘛，然后再来就是执行嘛，再来宣传。我真的很想说一件事情，你现在有到你现在有到一餐发过小轩的举手。好，非常好。
来一个一个，好，有人放下。你知道要发小圈吗？不知道。好，今天我们如果办一个活动了，你自己是什么部的？新闻部。你们今天要发报纸了，大家都不知道你们发报纸，不知道你们报纸放在哪里，你写报纸有用吗？没有用。所以你是不是要宣传一下你们有报纸？我们学生会有报纸，那你要怎么让大家知道有报纸？要宣传。要宣传，要怎么宣传？我知道可能有宣传的课，你们也许如果你们想听的话再说。要怎么？所以我觉得发小圈是一件很重要的事。我不知道为什么，我觉得我大一进来的时候，我觉得发小圈是一件很快乐的事情，因为我觉得，我可以跟大家，就是可以让大家看到我。也许我不是这么亮眼，但是我觉得我可以接触很多人，然后可以试着让大家看一下，就是听到我说的话之类的东西。了解，了解。所以好。所以以后不管其他部门的活动，你请来发个小圈吧。发小圈是有一些美感的。所以钟汉，你这么早就进来，我从以前就看过你。你又是活动部的，为什么你没有发过小圈？宿营回来很忙。重感冒。好，那之后记得要来。不是我们所有的干部也是中午都有课，早上12点之前有课，一定有课，但是其实你只要花个30分钟去发个小圈，发一个人就是一个人，发两个人就是两个人，重点是让我们做的事情把它宣传出去。宣传不只是宣传一件事情，也是宣传你自己，练习宣传你自己。好 ，OK。还有谁？姜伟，我知道你才来没几天，大家以后有小圈一起发小圈吧，然后补完5分钟以前就看到你了。多接触学生的话，学生会做得更好。好，然后好走了，好没宣发过，非常好。然后百慕，而且来发小圈哦。我只是想要告诉大家，发小圈很重要。好，接下来是思考一下，个人在学生会的定位，部门在学生会定位，会长在学生会定位。定位是什么？大概就是说，你在学生会的定位是什么？你们知道定位吗？知道吧？会不会很难？有一点哦。好，就像是我在学生会定位就是，我自己讲哦，好，没关系。好，那你们等一下还是要写。我觉得我个人在学生会定位就是，我为学生会就是做一些事情，那也宣传学生会，因为你们有同学不知道你来学生会的吗？有没有人是跟班上脱节的？没有吧？应该有没有？就是你参加学生会有没有同学是不知道的？没有吧？所以我觉得，你只要一进来学生会了，你出去你就代表学生会。你做所有事情，人家会觉得，假如说你今天很优秀，你今天好像知道很多事情，你讲话可以，你回答一个问题可以回答10句以上，人家就哇，你非常有深度，你需要很多东西的感觉。所以你一进来，我觉得个人在学生会定位就是我需要东西，那学生会对我来说就是，我对学生会来说就是我可以擦亮学生会招牌，了解？好，接下来部门在学生会定位，会长在学生会定位，你们至少讲个部门好不好？哇，来写一下，我等下抽问哦。你身在一个组织，你应该要了解这个地方吧？我刚刚说了，你要在这里生存的话，你就要了解它。对。